引擎再动一次，车头找路，方向盘对准路，让方向盘对准目标。机盖不会看，就让方向盘找路。方向盘在路的中间吗？要撞上了。再走就要撞上了啊！俩镜子要刮了。再让它转着走就太近了，没在中间啊。往我这边压着。我跟你说啊，在同一个路里练，其实对旋不好，就有点背下来了。你不是真的会，你可能换条路又不会了。你只是在这重复，你再不会，你大概骑的你也背下来这个圈数了，或者说背下来这种感觉了。其实呢是一种假象。你好像我这口会了，换个桥你就懵。你要会方法，不是说会这一条路。当然了，你如果连固定的路你都走不下来，那肯定是有一点都不会的。就比如说我就在这花坛这儿掉头，我掉了10圈还没掉过来，那你连固定的路还不会，那咱就得在固定的路先练会它。如果固定的路会了，必须要换。你可不能拿说我在这儿练了3小时，我这花坛掉头会了，我所有的花坛都会，不一定。你不一定会变通。所以这个练车这个东西跟学习挺像的，就你这公式会了，你背下来了，这单词你会了，你这串起来句子你不见得写的对，语法不见得对，是吧？就这意思差不多。所以不能说在同一个路线重复着练。包括你就我送孩子，我就加到这个单位到家，可能换条路你就不会开，你就没有应激的能力，应变的能力。这也叫不会开车。比如说我开了10年车，我只会从家到单位，就这个跟不会开车是一样的，没用。来向左边的道。把眼抬起来，不要掉地上啊。车正了吗？就回啊。你看你车，看车头的发展方向，车头正了吗？车在路里正了吗？现在不正。对，那就不能回正吧。回正它轱辘就不转了，你的轮控制这是轱辘。你现在回正轱辘就不转了，它就奔着现在目前的这个方向就直着怼上去。所以你想回正一定是车与路平行的。所以手的动作不要来太早啊。往这边打。对，正了吧？这会儿回正。对，你现在速度不快，你就让它正了再回正。你得先知道什么叫正。你不要就是边走边回那样的啊，边走边回得在后边一点。车感才好一点。来左转啊，再换条路了。走。永远想着自行车在你右边跟你一起转啊。先打第一把了，不要给油了。对，让机盖朝着大方向。我也不知道现在打的对不对，对吗？不确定，那就手不动了，继续走走看，觉得不对了，比如说奔逆行了，我减速调；奔右边辅路了，我减速调。我都得走一段，我才知道我对不对。中间哪条路都行，你有规避好去哪条路的风险吗？去围栏你就再看看左后，去右边你就再看看右后。拐弯上直行啊。因为你的灯耗没了，人家变绿灯了。你还得关注点灯的变化。走，松着。你想去哪个道是你自己的选择。选完之后你还得看看外面的环境，你能来吗？不是你选了就算数。马路上还有其他人啊，车再少的马路也不是封闭路段。它有社会车辆，都得要参考一下外界的环境，才可以进行说我可以去那条道。这会儿有什么危险能主动发现吗？那个车有可能往后走，这是一方面。然后还有进车逆行。还有呢，就是如果这些事儿都没有，就这一个粉车对你都有危险，因为它把辅路占上了。你在经过它的时候要看右后有没有电动。走，动起来了车。所以你再靠近它，像这一会儿你的眼睛就开始带右后了。右后右前，包括它会不会往后倒车，你都要带着低方的油门了。咱还不并道，因为这条左拐道，你看看第一道它只能左拐，你并过去还得并回来。也可以，
但是咱们现在新手并道非常的慢，因为你并过去再并回来离实线很近了，所以我们就选择慢慢的蹭过去。好吧，这样是最省事儿的方法，好吗？行，你还得做好你的居中，你别会老看别人了。